您把今天晚上的菜再唱上。是，李师傅，咱们今天晚上的菜是这么编配的，您听。半鸭掌7寸糟鸭片，卤牲口7寸，7寸鸡丝黄瓜炸瓜枣7寸，7寸糟溜鱼片清炒虾仁7寸，7寸油爆肚仁烩2鸡丝中碗，中碗烩四喜大扁烩10斤丁中碗，中碗烩总理各国事务衙门。您再把刚才这道菜再唱一遍。会总理各国事务衙门。哎，对，这是时新的菜名，咱老菜名就是大杂烩。杂烩。我说三贵，咱们活鱼到了吧？到了，养在木盆里。干烧活桂鱼2尾，炸鱼唇3斤2盘成，葱烧海参3斤2盘成，汤烧肘子2大个，鸭骨熬白菜2出海，10斤八宝豆泥3不沾，外带丝鲜果丝、干果丝、炭果丝、蜜果，进门点心干焖碟儿齐了。